你知道程一言是什么人吗？一口价就几十万，甚至还上百万。这个姓程的骗了香港人100多亿，这么大的案子有一手，没人像你这么买的。就是没人试过这么玩，才会有原子弹的效果吗？啊！啪啪啪！Mr. Ching, allow me to announce a quarterly loan of $110 million. 跟他说十一跟我相冲。 168 million it is. 正所谓白酒红人脸，黄金黑四星，600万不讲价，1400万，1600万，投标好不好玩？通风换雨啊，你当然好玩了，全部买下来。谢谢袁总，钱还是问题吗？主席，我要赢多少就多少。钱，全世界都想来跟我拉关系做生意。 你真的以为你会没事啊？我是杀了你全家吗？呀！我能坐上这个位置，以为我吃干饭的？讲反了？那还有什么好玩的？没有我，谁来照顾你这种人呢？我们在资本市场这个大舞台上尽力的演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拿手好戏，把这场戏演完吗？阿 Sir。